就是故意给你看到的，我再换个地方藏起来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我看老爸今天又整啥幺蛾子？既然如此，那我就给你换个地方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造孽！吃饭了，你们两个。儿子，吃饭。哟，这里有西瓜啊！我吃西瓜，今天我不饿，老公。你吃西瓜你能吃饱吗？我能吃饱，你随便尝吧，我吃西瓜。哎，那随你便吧。放我这边。哎呀，儿子，你跟他妈一块吃西瓜吧。哎呀，今天一块收拾你俩，天天合伙套路我，让你俩长长记性。儿子，来，咱俩先喝芝麻红。你个汉娘们儿，以为肘子还在西瓜里，还在那傻乎乎的高兴，一会儿有你哭的。真好喝的芝麻糊，再来一杯。刚才我看见你尝肘子了，儿子，我们吃肘子。你俩吃西瓜皮。吃，哎呦，哎呦我的妈！懵了吧？被他看到就防不住他了。今天就治你吃独食的毛病，换个地方藏。能不能吃上肉，就看你运气了。吃饭了，老公。老公啊，今天给你个惊喜，你吃多了好的，我吃少了哈，快吃吧。你当我是猪啊？你给我这么多面条子啊？现在我吃西瓜，你光吃西瓜吃不饱。我能吃饱，我就吃西瓜，吃不饱，我就吃西瓜。当我是猪啊？给我这么多面条子。你可别后悔啊！果然是偷看到了，不留一手能行吗？这榨菜心脆嫩爽口也不咸，一会儿正好配着红烧肉吃，解解腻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吃着红烧肉配着榨菜心，太美味了，爽口解腻又下饭。糟老头子，你都没地哭。
你吃。我吃，你是不是把肉藏这了还？哎呦，我知道你藏肉了又。哎呀，还给我换。洗碗啊！就知道你在偷看，看我今天怎么治你。这招叫声东击西，今天就是我翻身的一天。剩下的藏在米饭里，多留个心眼儿。幸亏我又回来看一眼，这家伙换套路了，给我等着。吃饭一份。呀，也有西瓜，老公，我今天不饿，我就吃点西瓜了。哎呀，你吃什么西瓜？你吃完饭一块儿吃啊！你等一会儿吃，我不饿今天。等一会儿吃一块儿吃啊！你先吃饭，先吃饭。行，那放我这吧。放下，放下。哎，你个傻娘们儿，上钩了吗？长也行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燕窝银耳黑芝麻糊又香又好喝，真不错。老公，你去把那走一下。什么事儿？哎，最好喝芝麻糊，再送一杯来。今天你又被忙糊了。老公，我吃点西瓜。啊，那你吃吧。我看你馋肚了。哎呀，找到了是吧？肉在这儿呢。肉呢？